曾遇过教育或学习上的问题，一个人想破头也无法突破困境吗？金库收集到海量数据，但因为资料繁杂，无法有效率的进行分析。是否想尝试结合 AI 与程式设计做跨域应用？这苦恼该如何入门呢？那么，欢迎你加入东华大学教育大数据微学程。本学程集合资工系、资管系及教育系的跨领域师资与教学资源，带你学习教育大数据与人工智慧的基础概念。东华的教育大数据微学程课程包含基础、进阶及实务三种类型，从入门到实战，教你从简单撰写程式和运用软体，到主动挖掘问题，提出解决模型与验证分析成效，还有机会参与多项实作活动，如黑客松、企业参访、工作坊等等。最后透过专辑制作，达成产学合作，深化在地连结。学程也提供完善的学习辅导机制，就算是非资讯领域的同学，也能一手掌握资讯分析的技能与应用能力。如果你已经心动的话，可以扫描报名 QR Code， 或者点击下方说明栏连结。若想进一步了解更多资讯，则可以到学程网页查看更多教育大数据微学程的介绍哦。